三色堇的花语。三色堇的花语是思慕、沉思、快乐和请思念我，适合送给朋友或者喜欢的人。不同花色，其花语也各不相同。红色三色堇的花语是思念、思虑，黄色三色堇的花语是忧喜参半，紫色三色堇的花语是沉默不语、无条件的爱，大型三色堇的花语是束缚。三色堇，堇菜科堇菜属的二年或多年生草本植物，茎高10到40厘米，全株光滑，花朵通常有紫、白、黄三色，故名三色堇。植株较耐寒，喜凉爽，喜阳光，在昼温15到25摄氏度、夜温3到5摄氏度的条件下发育良好。三色堇是欧洲常见的野花物种，也常栽培于公园中，是冰岛、波兰的国花，以露天栽种为宜，无论花坛、庭园、盆栽皆适合，但不适合室内种植。